河滨公园，今天带大家来到 SSVIP 清亮完美风格野餐日，有很多好玩、好吃、好拍的东西，要带大家来去看喽，跟着我吧。一起来野餐了，把这边布置得漂漂亮亮的，来拍美照。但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布置的话，我可以找几个示范给你们看哦。哇，这里真的很漂亮，很梦幻，好好拍照的感觉哦。但其实这里是 SSWIFT 的展区，让我带大家去看看吧。强哥，可以帮我们分享 SWIFT 的特色吗？ SWIFT 的特色就是它的色系非常可爱，然后走一种平行色系的感觉。它最主要的特色是它有小于15N 的超薄机身，还可以长效电力20小时哦。除了 SWIFT 之外，还有其他展区，你可以赶快去看看吧。SSWIFT 3也太美了吧！全系列搭载 Intel Core 处理器，效能是这里面最好的，内外兼具。这里的风格是海军风，带有点个性的夏日清爽感哦。小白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 SWIFT 3有什么特色吗？没问题，它一样是多重色彩， SWIFT 3更带有时尚的光泽，全铝合金的机身，触感非常的清凉，而且一共有4个颜色，是有些还搭载了显卡，那另外它就是窄边框，在视觉上也非常享受哦，就是看起来萤幕更大了，对，追剧更方便。来野餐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带笔电，因为呢，除了可以听音乐之外，还要一起跟大家看电影。而且呢，像 SWIFT 系列，它的边框非常的薄，非常的窄，视角非常的宽广，所以超适合一起看电影的啊。那蕾蕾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 SWIFT 5有什么特性吗？ SWIFT 5它的特性就是它非常的轻薄，它重量不到1公斤哦。你看它的颜色，这个爵士蓝真的很抢手，而且很时尚，非常适合带出来野餐或者是工作，又轻又薄又时尚，对，然后又可以很轻的方便携带出门，对，超级胜得我们人心的耶。听说 SWIFT 7比 SWIFT 5还要更厉害，只有890克耶。没错，新一代 SWIFT 7除了延续上一代的特性，它还经过改良，只有890公克，而且它的薄度只有9.95公厘，是挑战了笔电最新薄度。又轻又薄，而且它是黑白双色，对不对？它就是采用极简美学风格去设计，就像我平常喜欢的风格一样，就是简单简约时尚。它得了 Redup 跟 IF 设计大奖，而它的荧幕边框只有2.57公厘，真的是让视觉效果一望无际。又轻又薄又更时尚，那真的超适合我们的啊。Acer 的主题摊位，这边是以夏日野餐为风格，是不是很浪漫呢？有了 Acer Swift 系列，你就可以跟好朋友和家人来当最有风格的野餐达人哦。